这个轮胎是已经装好的，然后它没有安装之前的状态是这样的，它比较宽，装好之后就会比较窄。有些客户拿到会觉得它比较宽，装不上，其实不是这样的，装好之后就是这种状态，就会变窄了。然后我们先从怎么拆开始讲，2根撬棒，第一根这个弯头插进去。然后第二根这个弯头插进去，中间相隔一点距离，同时撬，撬出来之后就一边已经上来了，上来之后你就可以再把撬棒插进去，就可以拆出来了。拆出来这一边之后，然后先把这个内胎取出来。拿出来之后，这个外胎就很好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再讲怎么装进去。装进去的时候，内胎先装在外胎里，内胎稍微充一点气，让它有点胀起来，但是不要充太多，充太多装不进了。然后这个内胎是偏心的，拿到轮毂，然后稍微拉出来一点，找到气嘴孔。插进去，然后用一个气嘴帽把它拧紧，这样就固定一下，它不会乱跑。然后开始装，第一步用手就按进去了。按进去之后，然后只进去了一边，然后另外一边没有进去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用撬棒把它撬进去。首先怎么做呢？首先我们先把轮胎的一边先这样。用手给它压进来，压进来之后把它压扁，压扁之后把它压进去，压到轮毂那个内槽里边去，然后用个膝盖压住它，压了之后，这边用手把它按进去，然后另外一个膝盖压住它。压了之后，用一根撬棒，这个弯头插到这里边。注意插的时候要检查一下，不要撬到那个里边内胎。如果你勾到的话，它就会坏掉。然后你撬，好，撬完之后，始终这两个膝盖要压好，这样的话就保证你好装。我们再需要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这边还有一点，用手按一下，好了，这就装好了。装好之后，它就会变窄。对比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气嘴拧掉，充气。充气的时候注意，这有一点，这个轮胎上有一个边缘要跟轮毂这个边缘，你给它调贴合平行一点。然后再去充气，充完就好了。